大家好，我是小薇。今天我为大家分享几组重要的人工智能新闻。Midjourney 连续人物生成。3月12日 ，Midjourney 官方宣布推出 Consistent Characters 功能，适用于 V6、Migi V6 模型。在提示词最后方添加 Craft 指令 ，CW 参数可以设置在0到100之间。该功能支持多张图像作为参考，生成混合风格的人物形象。例如，选择一张丁丁历险记的图像作为参考。如果将 CW 参数设置为0，生成图像的相似度就会很低。把 CW 参数设置为100，人物的服装和样貌则会高度接近参考图，多角度图像效果也非常不错。CW 值越低，和原图的差别越大，大家可以对比一下不同数值下生成图像的效果。和其他绘图模型不同的是， Midjourney 还支持多人物连续生成。例如，选择一张包含双人的图像作为参考，生成的画面可以还原两人的面容。和其他模型相比， Midjourney 能够生成更为逼真的图像。例如，有网友使用奥特曼作为参考，生成一张古罗马风格的人像。除了人像 ，Character Reference 还可以使用任意类型的参考图，生成高度连续的图像。该功能可用于生成基于参考图风格的内容，或者在保持原图形象的前提下，生成多种风格的图像。目前，该功能已经面向全部用户开放，大家可以尝试。Copilot GPT。近期，微软 Copilot 低调完成更新，增加了 Copilot GPT 功能。根据推特网友透露，付费用户可以创建类似 ChatGPT 的 Custom GPT。Copilot GPT 的创建过程和 ChatGPT 基本相同，按照向导的步骤输入提示词，即可完成 GPT 的制作。点击 Configure， 添加 GPT 的名称、描述、操作步骤。使用者还可以添加知识库文件，启用互联网功能，或者选择 DALL-E 3模型。设置完成后，发布 GPT， 或者把链接分享给其他用户。和 ChatGPT 不同的是，即使是免费用户，也可以使用付费用户分享的 GPT。现在，登录到 Copilot， 微软已经推出了5种 GPT 供免费用户体验。例如 Designer 可用于生成图像，输入中文提示词即可生成一组高质量的图像。Vacation Planner 则可以帮助用户规划旅行线路，以对话的形式完成旅行规划。Vacation Planner 更像是一个专业的旅行向导，会从多方面帮助旅行者了解目的地的交通、住宿、餐饮、景点和大致开销。Vacation Planner 开启了联网功能，可以实时查询景点的门票价格和交通费用，非常方便。Cooking Assistant 也是一种常用的 GPT， 主要功能是提供烹饪技巧和操作方法。例如，我们可以要求烹饪助手提供详细的食谱和操作方法，或者根据个人需求定制不同的食谱。Fitness Trainer 则是一个和健身、减肥相关的 GPT， 也是你的私人健身教练。我们可以提出任意的问题，并获得专业的答案。由于微软具备强大的用户基础， Copilot GPT 也将应用到 Windows 操作系统和手机端。预计该功能会在近期发布。根据三星官网提供的演示图可以看出， Copilot 还可以控制手机端应用程序，或者总结短信内容。更多功能将会在3月22日正式发布。Haco 游戏伴侣。Haco 提供了基于人工智能的互动式游戏伴侣。Haco 支持多种热门游戏，可以为你提供游戏指南，帮助玩家轻松击败 BOSS。此外，Haco 还可以和用户互动，并提供了多种形象。誰がポーカーフェイスって言った。今日から私はあなたのために厳しい計画表を作って監督します。如果你对游戏和二次元感兴趣，就可以访问 Haco 的主页，下载应用程序。Haco 支持 Windows 和 Mac 系统，双击安装程序并使用 Google 账号登录。打开主程序，点击设置，语言可选中文、英文、日语。完成安装后，游戏玩伴就会出现在桌面。
完成每日任务可以获得金币奖励。进入 Hacko 商城，金币可以用于购买电池和道具。Hacko 支持包括原神、英雄联盟、帕鲁在内的多款主流游戏。Hacko 的队员具备以上游戏的知识库，可以帮助玩家解答任何问题。我以《星露谷物语》游戏为例，为大家演示一下操作方法。选择一款游戏，拖动桌面快捷方式到 Hacko， 保存游戏主程序的地址。运行游戏，右键点击游戏助手，输入中文问题，即可获得对应的答案。防风草可以合成衬衫、皮带和黄色染料哦，它可以用来制作各种实用的物品。Hacko 以大语言模型为基础，导入游戏数据进行训练，可以准确回答游戏中的任何问题。除了默认角色，我们还可以从列表中选择不同个性的游戏助手。单击人物图标即可完成替换，新人物对中文的支持明显更加出色。靠近一些，我能感觉到你的心跳哟。亲爱的，请让我在你的身边来感受和实践爱的真谛吧。点击聊天选项，还能够和角色对话。使用金币购买道具，能够增加亲密度，类似养成类游戏。你的微笑，我都想偷偷收藏起来呢。如果你喜欢玩原神，或者想增加游戏直播的乐趣，就可以尝试该工具。4-11 Labs 音效生成。本周11 Labs 向前期加入等待列表的用户推出测试版的 Sound Effects 功能。登录11 Labs， 免费账号可以获得10000字符的试用额度。在对话框中输入提示词，也就是火车的轰鸣声，点击 Generate 按钮。或者输入一段较长的提示词，生成鸟鸣和溪流的音效。访问 Sora 的 TikTok 页面，复制一段短视频的提示词，并粘贴到11 Labs， 生成音效。然后输入一段海浪提示词，试听一下效果。经过多组测试，11 Labs 基本可以根据提示生成高质量的音效，大家可以尝试。Grok 开源。3月11日，马斯克突然发布推文，宣布即将在本周开源 X 旗下的 Grok 模型。目前 Grok 仅面向推特认证用户开放。Grok 可以利用 X 平台上的海量数据进行训练，对话也非常幽默，预计该模型会很快推出。今天的节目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观看，欢迎大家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也可以通过邮件联系小薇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